那今天本土案例跟昨天一样，那不过昨天是区隔转阳的有七位，然后今天只有三位，换句话十一个，是相对新框列，那验出来是阳性的个案。疫情指挥中心今天公布最新 COVID-19 疫情概况，本土个案新增14名，其中新北设计师代销公司传播链上，除了代销员工19859的父母双双确诊外，同在代销公司工作的案19816衍生出的宗教协会聚餐，群聚情节最为重大。今天最多的案子大概就这个群聚，就从19816，它也是这个广告公司代销公司的员工，在2月13号下午，他们有一个协会的聚会，里面有吃饭，然后有到 KTV 唱歌，大概有80几个人吃饭，那25个人唱歌。哦，那这些检验都在进行中。那但是有这样的一个群聚，总共就是产生了另外8位8位的感染者。这8位感染者包括在台东带团的导游、高雄港的工作人员等身份，连同最先确诊的代销人员，目前已有9人染疫。因为牵涉到人多，足迹也广，因为他们也不是同一家人，工作的性质、工作的场域各有不同，所以散开来的范围会比较大。那这个是我们所关心的。当然这个炼油厂它也是我们关心的工作，当然都同一个产域，相对的单纯，不过对于整个国家的经济相对的影响是比较大。炼油厂员工19863的接触者19733，他的女友居隔中阴转阳，桃机航警与北投饭店工作的女儿也在今天确诊，而高雄的砂石厂群聚案员工19584的家人今天也在新增2名确诊者，目前该名员工的家族里已累计19人确诊。另外，砂石厂的相关传播链中，员工19600的儿子以及2名诊所接触者，经过再采之后确认无感染，于今日撤销案号。关于病毒基因定序结果，指挥中心也有最新的说明，包括凤山的家庭群聚以及红茶牛奶店员工，都与高雄港序列一致。就是说，应该目前的研判，因为原来这个19730，它是1月初的时候从中国入境，也有住过防疫旅馆，所以一开始也有怀疑说会不会有可能是防疫旅馆内的感染，或者是境外带入的病毒。从这个序列的结果也看起来，就说确实是在高雄，已经有这个本土群聚过的这个序列，所以目前等于是这个本土疫情的一个延伸。另外还有砂石厂的相关个案，也有不少再进一步的定序，都是高雄港相关的序列。桃园的19592家庭群聚案，另外2位家人的序列同样属于桃机相关序列。它跟防疫旅馆相关个案的比对还没有完整全基因定序，所以我们会等全基因定序的结果出来比较之后再做结论。现在大概还剩下就是说这个航警的这个家庭群聚的这个序列还没有出来，所以这个部分后续还需要再有结果再跟大家做报告。